大家好，我是美食多。冬季天冷且风大，这样的季节最容易引发呼吸道的问题，千万别大意。俗话说得好，病从口入。这时候不光要冬补，咱们更需要懂得吃，会吃，多吃清润化痰，对呼吸道有好处的食物。这种时候，抵抗力差的老人和小孩更需要注意，为了增强免疫力，预防冬季受寒带来的呼吸道不适，可以选用一些具有润肺、清肺、增强免疫力功效的食材来煮汤。几乎每年的冬天，都磨灭不了大家对白萝卜的热情。常听老人说，冬吃萝卜，夏吃姜，不用医生开药方，鱼生火，肉生痰，萝卜白菜保平安。可见很早之前，大家就知道冬季吃萝卜的好处。白萝卜水分大，热量低，粗纤维丰富，富含维生素 C， 对身体有很多的好处。尤其是冬季吃肉多，产生高热量的时候，就需要多吃点萝卜来适当灭火，以免上火引起身体不适。最主要的是，白萝卜中的硫化物有助于促进肝脏排毒，清除肠道里的废物和毒素的作用，保持身体的清洁和健康。所以在这个寒冷的季节，要多吃一点萝卜。准备好的萝卜，将它清洗干净，去掉外皮，再将萝卜改刀切成厚片，然后切成粗条。萝卜不需要太多，一小段就可以。最后将它切成小萝卜块，切好放入盘中。接着准备一个梨，梨是一种常见的水果，梨的肉嫩白如雪，口感脆嫩，香甜可口，而且营养价值非常高。它含有丰富的维生素和矿物质，常吃梨能润肺止咳，降火养胃，美容养颜。对于孩子来说，可以多吃一些，因为梨中含有丰富的水分和膳食纤维，经常食用能够起到润肺清燥的作用，还能促进消化，增加食欲，帮助人们对水分的吸收。所以在冬季出现喉咙疼痛、声音嘶哑，或者是咳嗽不止的时候，可以多吃一些梨缓解不适。多吃梨不仅可以起到润喉、化痰、降火的作用，还能起到排毒养颜。而且大家也知道，梨汁是最适合润肺、清热降火以及生津止渴的一种水果，所以在冬季经常吃一些是非常有好处的。去皮的梨，将它的果核切掉，再将它改刀切成小块，切好放入盘中。再准备一块生姜，将它清洗干净。生姜在我们日常生活中比较常见，它是一种调味料，在炒菜、炖菜时都会放上一块生姜，这样不仅仅可以达到增味的作用，做肉类菜的时候还可以起到去腥的作用。生姜不仅仅可以做调味料，它的营养成分也很丰富，在生姜中含有多种矿物质、维生素等，并且经常吃，对身体好处很多。生姜不仅在夏日食用可防暑排汗，在冬季还能起到活血祛寒的作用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喝过生姜可乐？在寒冷的冬日喝上一杯，能温暖全身，这大多都是生姜的功劳。清洗干净的生姜，将它切成片。接着准备4颗红枣，将它清洗干净。
红枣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等抗氧化物质，可以增强免疫力，有助预防感冒等引起的咳嗽，还能促进痰液排出。红枣含有丰富的果胶，有助于促进肺部分泌物的排出，从而缓解咳嗽症状。红枣中的多糖类物质具有一定的抗炎作用，可以保护呼吸道，缓解咳嗽等症状。所以在冬天有经常咳嗽的症状，吃一些红枣是非常有好处的。红枣清洗干净之后，将它剪成小块，这样红枣的营养物质更容易释放出来。顺便把红枣核去掉，更加方便食用。再准备一把枸杞，将它清洗干净。常吃枸杞对我们身体的好处也是非常多的，它能够帮助养肝明目、美容养颜，辅助改善血脂水平，还能帮助改善睡眠质量。接着将准备好的食材倒入锅中，再往里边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开火熬煮上半个小时的时间。朋友们、家人们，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帮忙点个免费的 like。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。现在这个视频就辛苦您点赞转发一下吧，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和鼓励。时间到之后，食材都已经煮软烂了，现在再把枸杞倒进去，继续煮上2分钟。枸杞不宜久煮，久煮营养容易流失。2分钟之后，一道非常简单的去痰汤就做好了。它不仅味道鲜美，而且制作简单，适合各个年龄段的人群饮用。在寒冷的冬季或者干燥的季节，我们可以适量的饮用这款汤，来增强肺部功能，改善咳嗽、痰多等不适症状。当然在饮用之前，我们也要注意个人的体质和口味，适量调整食材和甜度。有需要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给我点个赞吧。点击我的头像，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。我们下个视频见啦！